脂肪肝，吃什么食物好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赵梅梅，陕西省中医医院脾胃科副主任医师。脂肪肝呢，单纯的脂肪肝呢，它分为酒精性脂肪肝和非酒精性脂肪肝。这个病呢，主要是没有什么特别有效的一个治疗办法啊。从我们每天接触病人来讲呢，我们就是把它分为有没有这个形成肝炎或者肝硬化，或者是普通的这个脂肪肝的患者。如果说是你没有发展到肝炎或者肝硬化，那么我们建议患者呢还是要清淡饮食，多锻炼，避免呢高血压，避免这个糖尿病啊，这样的话他就能够控制这个脂肪肝的发展。如果说已经发展到了肝炎、肝硬化，那么要药物的干预啊，药物的干预。除此之外呢，就是脂肪肝呢，就是我们平时呢，因为它和这个我们肝脏代谢呢有很大的关系。如果是比较并不是胖的患者，那么比较瘦的患者呢，那么更应该积极的到医院来查一下脂肪肝的这个发展的情况。每年呢要动态观察，动态观察。然后呢，如果有肝炎、肝硬化的趋向呢，要及时就诊啊，不要耽误病情。